者王俊奇花莲报道，花莲有群志同道合的五名青年自路边摆摊相识后，相约创业圆梦，历时一年准备，远赴新加坡取经，终于在市区顶下一间店面，经徒手设计，顺利打造出以原住民风格为题材的美学餐厅，并主打西式原住民料理。开幕首日还邀部落耆老共享，盼让部落料理美学跃上餐桌。先在东大门夜市摆摊打响知名度的两名年轻老板林孝晴、邱允强，秉持一股创业热忱，无惧近年观光景气低迷，依旧坚持要让摊变变，找了同样有着开店梦想的雷启博、吴俊坤及张贤子焕等人一起创业。充满原住民美学风格的餐馆，打破过去原住民风味餐烧烤、热炒等刻板印象，试着将原民食材香料融入西式餐点，在意大利面中加入原民植物刺葱，借此提升外国面条的香气，让味道多了一股来自山林的气息。邱运强说，光是菜就尝试了上百种组合，就是想要找出最搭最好的味道，为让店里充满原民味，还运用大量原住民制品及漂流木，分别在餐厅大门墙面摆上自然干燥花材，并搭配小米木质工艺品，展现原住民丰收及坚毅生命力的意涵。他说，餐厅吧台及桌椅也全由团队耗时一年时间亲自打造而成，除保留木头的圆面，也替桌椅注入满满的心血，让餐厅每处角落都能有属于自己的故事。身为泰鲁格族的邱运强及阿美族的林孝晴，在餐馆开幕首日还特别邀约部落长者共享，希望让耆老也能品尝到结合原住民素材的西式餐点，体悟原民文化，也能走出部落，用更多元的方式让大众看见原民艺术，感受舌尖上有着原民香料的美味。